盖善高玉城，顾家子，居今城之广里，善斟酒，不择贫富折衣之。里中来一盖者，竟有废窗，卧于道，脓血狼藉，臭不可尽，居人恐其死，日益疑之，高见而怜焉，遣人扶归，置于耳舍，家人恶其臭，眼鼻摇栗，高出爱卿为之酒，日享以舒食。数日，盖者所汤饼，仆怒喝之，高闻，即命仆赐以汤饼，未几，又起酒肉，仆走告曰，岂人可笑之甚，方其卧于道也，日求一餐不可得，今三饭犹嫌粗粒，既与汤饼，又起酒肉，此等贪饕，只宜仍弃之道上。尔高问其窗曰，家见脱落，似能不履，故假一嘎作身处状。高曰，所费几何，即以酒肉馈之，待其见，或不无仇也。仆委诺之而竟不语，且与诸曹勇语，共笑主人吃。次日，高亲议事盖，盖跛而起，谢曰，盟君高义，生死人而肉白骨，惠身负载，但心差未见，望思缠脚耳。高知前命不行，呼仆痛吃之，立命持酒至耳盖者，仆衔之，夜分纵火焚耳舍，乃故呼号。高起誓，舍已尽，叹曰，盖者休矣，都众救灭。见盖者酣卧火中，吼声雷动，唤之起，故惊曰，吾何往？群使惊其意，高迷众之，卧以客舍，衣以新衣，日与同坐处，问其姓名，自言陈酒，居数日，容易光泽，言论多风格，又善手谈，高与对局折败，乃日从之学，颇得其奥秘。如此半年，盖者不言去，高亦一时少之不乐也。即有贵客来，亦必携之同饮，或掷头为令。臣每待高呼才，至庐无不如意，高大其之，每求作句，折辞不知。一日，与高曰，我欲告别，向受君会且身，今博舍相邀，勿以人从也。高曰，相得甚欢，何惧决绝，且君帐头空虚，亦不敢烦作东道主。臣故邀之曰，杯酒耳，亦无所费。高曰，何处？答云，园中，十方严冬。高虑园庭苦寒，臣故言，不妨，乃从至园中，绝气候顿暖似三月初旬。又至庭中，见一鸟成群，乱弄轻骤，仿佛暮春景象。庭中几岸皆相以恼郁，有一水晶瓶盈彻可见，中有花树摇曳开落不一，又有白琴似雪，往来钩舟于其上，以手抚之，殊无一物。高愕然良久，坐，见渠玉漆架上，呼曰，茶来。俄见朝阳丹凤衔一赤玉盘，上有玻璃盏二圣香茗，深井屹立，隐以置盏其中，凤衔之振翼而去。渠玉又呼曰，酒来。即有青鸾黄鹤翩翩自日中来，衔壶衔杯分至岸上，请之，则诸鸟尽转，往来无停翅，真错杂陈，瞬息满岸，遥香酒列，都非常品。臣见高饮甚豪，乃曰，君洪亮，是得大爵。渠玉又呼曰，取大爵来。忽见日边闪闪，有巨蝶莺莺舞杯，受斗许，翔极岸间。高氏蝶大鱼宴，两翼绰约，文采灿丽，
极佳赞叹。陈焕曰：双引号，蝶子劝酒，蝶展然亦非化为丽人，秀衣翩跹，前席敬酒。陈曰：不可无以左伤，女乃纤纤而舞，舞到酣迹，足离于地者耻于，者仰折其手，止与足齐，到翻身而起立，身未尝着于尘埃。且歌曰：连翩笑语踏芳丛，低亚花枝拂面红，曲折不知金殿落，更随蝴蝶过篱东。余音袅袅，不斥绕梁，高大喜，拉与同饮，臣命之作，一饮之酒，高酒后心摇意动，聚起霞抱，视之则变为夜叉，精突于字，牙出于喙，黑肉凹凸，怪恶不可言状，高精是首，伏鸡站立，臣以助鸡其喙。呵曰：速去。随鸡而化叉为蝴蝶，飘然扬去，高精定，辞出，见月色如洗，漫与臣曰：君执酒佳肴来自空中，君家当在天上，何携故人一游？臣曰：可。即与携手跃起，遂觉身在空明，见与天近，见有高门口圆如井，入则光明四昼，皆露皆苍石砌成，华洁无纤翼，有大树一株高数丈，上开赤花大如莲，分云满树，下一女子，倒绛红之衣于针上，艳丽无双，高目立金庭，近望行步。女子见之，怒曰：何处狂狼望？来此处，折以杵头之，中其背，臣即夜于虚所，妾则之。高被杵，酒意顿醒，殊觉汗愧，乃从臣出，有白云接于足下。臣曰：从此别矣，有所主，甚至勿忘，君受不永，明日宿避西山中，当可免。高欲挽之，反身进去，高觉云渐低，身落园中，则景物大飞，归与妻子言，共相害意，是衣上这楚处，一红如锦，有鸡香。早起，从陈言，果粮入山，大雾涨天，茫茫然不便径路，蹑荒疾奔，忽失足堕云窟中，觉身不可测，而身性不损，定醒良久，仰见云气如龙，乃自叹曰：仙人令我逃避大树，终不能免，何时出此窟耶？又坐疑时，见深处隐隐有光，遂起而见入，则别有天地，有三老方对弈，见高至，亦不顾问，亦不辍，高敦而观焉。局中，莲子入河，方问客何得至此？高言：迷惰失路。老者曰：此非人间，不以酒焉。我送君归，乃倒至窟下，觉云气拥之以生，遂履平地，见山中树色深黄，萧萧木落，似是秋渺，大惊曰：我已冬来，何辨暮秋？奔赴家中，妻子进京，相聚而泣。高亚问之，妻曰：君去三年不返，皆以为异物矣。高曰：异哉，才顷刻耳，于腰中出其糗粮，以若灰烬。相与诧异，妻曰：君行后，我梦二人，造衣闪带，似岁复者，汹汹然入室张顾曰：彼何往？我呵之曰：彼已外出，尔即官差，何得入人归榻？二人乃出，且行且语曰：怪事怪事而去。高乃物以所欲者仙也，妻所欲者鬼也。高每对客，中楚衣于内，满座皆香，
飞射飞蓝，助汉迷胜云。